藕金粥。快递，是我买的催吐药吗？藕金粥，什么东西？是哪个商家寄来的样品吧？反正刚好要开播了，干脆就拿这个打底。什么？好难吃的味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豆豆又来咯。今天我们挑战10份芥末火火面。吃得难受死了，到底什么时候能大火一把挣够钱啊？要不是这样才有钱拿，谁这么折腾自己？算了，先吐一下吧，快撑到嗓子眼了。怎么回事？好痛，胃里还有喉咙。这是金子。那一夜，我像个疯子一样趴在地上，一遍又一遍抠挖着喉咙，吐出混合着血丝与胃液的金球和金豆，直到吐无可吐。随后我设法联系了几家特殊的回收店，换取到了一笔堪称天价的财富。我毫不犹豫地停止了经营大胃王豆豆的账号，因为现如今我只需要正常的呕吐一次，就能换取到曾经想也不敢想的财富。我用呕吐几次换来的钱买下了豪华的别墅和豪车，过着真正挥金如土的奢靡生活。每天我享用着最高档最美味的食物，随后用我购入的最温和的特制催吐剂代替粗鲁的手指，将这些经过简单消化的食物吐出，变成比它们本身还有价值的黄金。食物在胃里就永远是食物的状态，只有在呕吐出来时才会转换成为金子。块状的食物变成了金子也会更加完整，而流质的食物，例如粥和汤，就只有一小部分会变成金豆或者细碎的金沙。我已然成为了点石成金的米达斯，呕吐即是我独一无二的点金术。然而，这个神奇的力量竟然逐渐出现了弱化的现象。渐渐的，我呕吐出来的东西不再全部都是黄金，有时也掺杂着一些没有转换的食物，并且这种现象愈演愈烈。我几乎能感受到那碗藕金粥的效用正在随着时间慢慢减弱。我无法想象失去这种力量之后的生活，但我既找不到一碗新的藕金粥，也阻止不了这种力量的消失。为了能在力量消失之前获取更多的金子，我几乎每一天都在呕吐。没过多久，我就开始了习惯性的呕吐，胃里几乎存不住一点食物。我的身形急剧消瘦下去，终于有一天晕厥在路边，被人送进了医院。由于我在大胃王时期购入了各种昂贵的保险，保险公司唯恐我的身体继续衰弱下去，危及生命，强制我在私人医院进行长时间的治疗，并且进行了24小时的陪护与监视。我的身体一天天健康起来，然而我的心里却是万分的焦急与绝望。我有多久没有呕吐过了？我错过了多少本应得到的金子？这份力量消失了多少？时间又还剩下多少？我必须吐，我不会再吐很多次的。我只是想在能吐出金子的时间里，把所有的金子都吐光，然后我就会过上真正安稳的日子。我一定会好好养护我的身体，我一定会。我几乎没有咀嚼，吃下了大量的晚餐，吃下了周围能吃下的一切。随后趁着陪护人员不注意，将自己反锁在了卫生间里。我在洗手盆前毫不犹豫地将2根手指伸向了喉咙深处，用力抠挖起来。我想起曾经贫困的日子，想起自己做大胃王主播时的折磨，我的手上越来越用力，熟悉的恶心感排山倒海般涌来。开始了，大块大块的金锭混合着胃液与其他液体从我口中喷涌而出，叮铃咣啷地撞击在瓷质脸盆里，盆底很快铺满了一层金光，但我还能吐，还能有更多，反正这将是最后一次了。再来一点，再多来一点。我忘记了身体的极限，也不在乎金子与呕吐物中的血色越来越浓。我的视线开始有些模糊，脑袋昏昏胀胀，但我仍能听到金子叮铃咣啷掉落的声音，而这种声音让我的手指不想停止。
我发出不成调的嘶吼，又一次俯身，更强烈的痉挛感席卷了我的腹腔。这一次，我感觉我的内脏在剧烈抽搐着，仿佛被一股无形的力量强行向上拉扯。我吐出了一些温热的、无法辨认的碎片，那不是金子，它们在金灿灿的海洋里面浮沉，我看不清那是什么。眼前最后的景象，从那些奢华的金色变成了天花板的苍白。本台最新消息，一男子于孤独医院内自主进行长时间催吐，导致内脏破裂，经抢救无效死亡。哎，这个人是不是之前那个忽然退网的大胃王豆豆呀？催吐致死，也太吓人了吧！豆豆，他之前做主播时就一直有催吐吧？也真是没想到啊！啊，听着真难受啊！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谁知道呢？为了钱吧。